看着不开心，还好。谢谢 David 的灯牌，晚上好呀，罐头，晚上好，晚上好呀，罐头。感觉不用再调这个光了，挺好的，就这儿吧。近一点做。我们可以点点赞哦，谢谢罐头的点赞。最近爱上了侧马尾，出镜率有点太高了，感觉连续3天，连续3场都是侧马尾了。拔牙怎么样了？我拔牙都好了，我都准备明天早上去拆线了。拔牙已经拔了1周了，刚好1周。然后其实今天就已经1周了，我是上周一的时候拔的，然后其实我今天早上就应该拆线的，但是我今天早上忘了，然后想要多养1天，然后准备明天拆线。我感觉已经好多了，就是像前段时间，就像前几天我说话说多了，我还会有点扯着疼，今天都会更好一点了。这2天就是做那些大表情啊，还有说话说多了都会稍微比之前好一点点了。我觉得拆了线估计就没什么大问题了，感觉恢复的蛮好的，脸也没有肿。像我周五的时候，上周五的时候不是还参加了一个活动嘛？哎，周五还是周六？应该周六的时候参加了一个活动嘛，然后就一直笑，像微笑啊这些，它都会扯着那个线有点痛。今天微笑的话都会比前2天好一点了，今天笑的话，像前几天笑的话都还会有点扯着。谢谢木的小星星，欢迎手机用户，欢迎清风一。我刚刚想直接睡了，困了吗？这么早就困了。我今天头发卷错了，可恶！本来想今天晚上录视频的，但是把头发给卷错了，但是也只能将就了。我今天去换了新的美甲，又可以打成都快板了。欢迎 GHM。昨晚做了个奇奇怪怪的梦，你梦见什么了？你梦见啥了？我发现，如果你没有吃饭，或者是你饿了的时候喝咖啡，它会反胃。你跟妍姐在播团播，笑死了。但是妍姐不是之前播过团播吗？她不是播过团播吗？我们可以点点赞哦，可以点点赞哦。我说做梦哦。你是说做梦我跟他一起在播是不是？欢迎5002，你俩玩的老开心了，真的吗？团播还能玩老开心啊！欢迎望雨。如果是团播的话，不应该在上班吗？上班的话还能玩老开心，那可真是太好了。
梦是这样的，但是他们说梦是反的，有没有这个说法？你们那边有没有这种说法？欢迎云鬼，而且好像是说什么，梦说出来就实现不了了，还是什么的，反正我也不知道。但是好像从小听到过有这样的说法，全国统一的，原来如此。但也有可能有些地方说法不一样嘛。欢迎林天，晚上好呀，林天。欢迎小佩。现在不想做团播了，所以说你把这个梦说出来了也不会实现了，而且梦是反的，说明这个事情就只能出现在梦里了，这只能是梦里了。欢迎春野，晚上好呀，春野。晚上好，晚上好。谢谢林天的点六，谢谢林天，欢迎小七。因为影响到他的胳膊，所以说这个就是反的了嘛，所以说这个梦就是反的，所以就不会实现了，只能当个梦了。谢谢林天的灯泡，谢谢林天宝宝的晚上坏，对，晚上坏，可恶，晚上要直播，晚上坏。欢迎7%。咚咚咚，什么？咚咚咚，开门了。烦死了，这两只狗一直在那咕咕咕的，今天晚上没给他们喂饭，吵得很，贪吃的很，长得胖的很，还要吃那么多。敲你的门，咚咚咚，咚咚咚，咚咚咚。那个我想起了那个狼外婆，欢迎蜡笔小新。早上好，早上好，早上也挺好，早上好。我明天要早起了，我明天拆线得早起。谢谢鱼子酱的点亮和灯牌，我们可以点点赞哦。我们今天周一有没有哪个宝宝想帮我们点亮一下儿童展馆的？欢迎哈哈。我本来想昨天播的，但是昨天状态不是特别好，然后昨天就没播。我本来想的是昨天昨天播一下，看能不能凑齐那个就是那个展馆宝鸡，但是因为昨天状态不太好，然后就没播，调整一下了，昨天就调整了状态，然后我们的展馆就掉等级了，也就没招了。谢谢小七的30个小星星，香香甜甜的小蛋糕，是的，今天是小黄糕，小黄蛋糕。我本来想加一个那个黄色的那个香蕉夹的，但是我那个黄色的香蕉夹太大了，有点，然后我还是用这个小的了，感觉有点白买了。欢迎一直讲，好烦，你吃过了你还吃，走开。谢谢鱼酱点到了，谢谢小七的10个玫瑰。我们看能不能今天点亮一下儿童展馆，欢迎大白。我们可以点点赞哦，可以点点赞哦。小黄人巴啦啦，巴啦啦，巴啦啦。你说这个巴啦啦好像那个巴啦啦小魔仙呢。谢谢小七的20个玫瑰，好耶，我们点亮了2个了。欢迎柠檬，欢迎春野，呸，什么春野？欢迎柠檬。谢谢小七的灯牌，饿了就吃饭，我也饿了。今天晚上还没有吃饭，空腹喝咖啡就是容易反胃，太容易反胃了，有点儿。吃个冰镇西瓜吧，太爽了，夏天就要吃冰镇西瓜。这2天太热了，有点太热了，我去整个，挺好的。吃西瓜还可以减肥，这样程度有点太热了，我感觉超过下午4点都不敢出门，只能4点之后才出门，4点之前出门感觉都会被热化，太热了。谢谢小胖肚的灯牌，晚上好呀，小胖肚。
谢谢小胖嘟的点赞。我应该立起来一点，不能驼背。欢迎自流，上海的自流，哇塞，牌友终于来西墩牌了，我也要吃，我也没有吃，谁给我买一个？我的西瓜2天前吃完了。他们好像最近西瓜还挺便宜的吧，我感觉，因为现在已经算是正是吃西瓜的季节了。欢迎仔仔饲养员，家里有事没咋上抖音，原来如此，我就说我的牌友怎么好久不见你。欢迎红鲤鱼，那你的事处理完了吗？家里的事，我们可以点点赞哦。我冰箱里有2，来给我一个，直接伸手要，我要一个，并没有，那要多久搞完啊？还得3天哦，好多。欢迎落入古城，难怪我说这么久不见牌友。我直接变伸手党，给我一个西瓜。欢迎成天睡不醒。我们看今天能不能点亮一下儿童展馆。欢迎落入古城。明天还要早起了，我想想，明天早起肯定很热，最近成都都37、8度，太热了。前2天天天4点半起床，这么早？为啥如此之早？就是因为要处理家里的事情吗？躺床上秒睡，我昨天也睡了好久，我感觉。欢迎烟雨，谢谢烟雨的点亮和灯牌，晚上好呀，烟雨。起这么早，处理家里的事情需要起这么早吗？谢谢落入古城的点赞，讨厌的很这只狗。欢迎小可爱不乖。最高才29，这么爽就很无奈。没事，还有3天处理完就好了，是不是？还有3天处理完就会好的，都会好起来的。欢迎奢念。最近成都平均温度都是37、8度，好热，超级无敌热，温度基本上都是37、8度。谢谢奢念的灯牌，谢谢自流的20个啤酒，谢谢自流点亮我们的第3个儿童展馆。所以说，现在白天能被约出去的，白天能够把我约出去的都是真爱了。太热了，冒着中暑的风险出去了。但是我要过2天要准备找我室友去了，但是他那儿也很热，没招了，我感觉太热了，全国各地哪都热，找不到一个凉快的地方了。谢谢自流的棒棒头，谢谢自流。谢谢自流帮我们点亮的第2个展馆，不得不说前面灰灰的好看，你还好意思说前面灰灰的？我都没让你给我点亮，你还要专门提一下前面灰灰的好看。欢迎陈莫小莫。谢谢自流的加油呀！哇塞，谢谢自流的加油呀！谢谢帮我们点亮的儿童展馆，我都掉级了，我的展馆，我现在展馆掉成了初级展馆了，我现在展馆已经掉级了，上周还是中级展馆，这周已经掉成初级展馆了。欢迎小黑。贪吃狗讨厌，贪吃狗讨厌。欢迎7734，谢谢自流的爱你哟！哇塞，谢谢自流帮我们点亮了，又点亮一个展馆，谢谢自流帮我们点亮了4个展馆。欢迎声光伴我飞，
春野点亮一下灯牌吧，你前面黑黑的。你知道，如果春野，如果你不点亮你的前面的灯牌的话，你的等级一直都是11级，你都升不上去的。就哪怕你每天在我直播间待很久，如果你不点亮前面的灯牌，你的那个都是那个啥的，你知道吗？谢谢自流帮我们点亮的暮光星辰。你知道我前天对我前天的时候不是我当时还差3个展馆就能保级了，然后我就差这个暮光星辰和比心兔兔，不对，应该是前天的时候差2个展馆，就一个暮光星辰和一个比心兔兔，然后我播了一晚上都没把暮光星辰凑齐，就凑了3个，还差3个。太难了，我真服了。谢谢自流，哇塞，直接把最难的2个搞定了，是不是？直接把最难的上次没有搞定的暮光星辰和兔兔搞定了，是不是？谢谢我们自流，谢谢自流，谢谢自流，感动值又感动了。直接我上次前天我一晚上点亮一个暮光星辰都点不亮，你明明要6个点亮，点亮了3个，直接自闭了，道心破碎之。不升就不升，好，那随便你了吧，春野。这么难？对哦，所以说我才道心破碎嘛。我昨天不对，前天的时候是我参加活动。对，周六的时候，昨天周天，今天周一嘛，就周六的时候我参加活动，然后完了晚上回来播，然后我想的是，周六和周天2天把最后就因为我剩2个展馆，然后就保级了嘛，然后我周六点亮一个展馆，周天点亮一个展馆，结果周六就卡住了，结果周六就。6个星辰点亮了3个，也点亮不齐。然后我想的是，周六点亮不齐，周天可能也点亮不齐，自闭之，直接道心破碎。然后昨天就直接摆烂休息了1天。我想的是，肯定昨天我要是那个啥，我要是那个什么，我要是那个播了，估计也点不亮了。我说算了，反正都点不亮。放弃了，全靠化妆取关了。行，平平安安，快点取关，快点走。你在这儿还碍我的眼了，你知道吗？对啊，因为前天给我播的道心破碎了，我就觉得说算了，太难了。前天一个晚上，我在那说半天，我说点亮一下我们的那个暮光星辰，还差最后3个，没办法。谢谢白白的灯牌，你咋知道昨天不会点亮啊？我猜嘛。因为前天想点亮1个都没点亮，然后我本来想的是周六点亮1个，然后周天点亮1个，然后就分开嘛。然后前天直接没有完成任务，然后就是道心破碎，然后就状态不好，然后昨天状态不好，然后我就想的是肯定也点不亮，我就没播了。不到最后一刻不要放弃，话虽如此，但是如果昨天开播了也没点亮的话，那也很难受了，还不如休息1天，调整一下心态。对，只要肯放弃。是的，但是我觉得昨天休息也挺好的，因为昨天休息至少调整了一下状态，然后今天就好多了，今天就恢复状态了，就又能继续了。然后昨天就没点亮，然后我们展馆就调成初级展馆了。行，挺好的，是不是？世上无难事，只要肯放弃。只要放弃了，那就不存在了，就不存在什么任不任务了，是不是？笑死我了。欢迎小圆。就不算终局，因为我想的是昨天，如果比如说我昨天11点播，1个小时，我要点亮2个展馆，太难了。
所以我就直接放弃了，自暴自弃了。放弃了就之后就没有任务了，就没有说必须要保级的任务了，就掉了，我们现在就掉成初级战官了。对呀，就是这种感觉，所以说就放弃了，就我昨天睡了很久，我昨天10点多我就睡觉了。我昨天晚上看了一个电影，然后没看完我就困了，然后就睡觉了。10点多我就睡了，应该是10点半过，11点不到我就睡了。欢迎贝克街的亡灵，以后再试试坚持到最后。就是因为如果说前天就已经没有点亮，然后昨天如果还坚持到最后，如果依然没有点亮的话，真的整个人就更会爆炸了，你知道吧？欢迎花落，谢谢花落的闪耀星河，晚上好呀花落。欢迎霹雳虎。这两天白天去看了八仙，功夫女足好看吗？我朋友一直在找我去看功夫女足，但我没有去看，我看了八仙，我觉得八仙还好，就是听说很好看，但是就是可能我就是看网上对它的评价有点高，我就抱了很高的期待去看，但是我就觉得也还行，不难看，但是也没有让我觉得非常的好看。我觉得就是还行的一个动画电影。功夫女足没看，但是我不知道功夫女足好不好看，但八仙还可以。谢谢文的点赞。欢迎紫葡萄战队。功夫女足说实话剧情一般啊，剧情一般呢，那我在犹豫要不要去看了。欢迎辅助席，如果有情怀的话，那就是我感觉还好。对于足球来说，我没有什么情怀，我感觉应该还好吧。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就不去看了。欢迎秘境老师，前面是不是好看多了？对呀，春野，你都不点亮哦。对周星驰的情怀，我朋友他就是说是周星驰演的电影让我去看了，但是我感觉还好，我对周星驰也没有什么情怀。喜剧跟足球没什么关系。花落也去看了吗？我感觉我不知道，我还挺犹豫要不要去看那个功夫女足，当个喜剧就行。反正我还没有看功夫女足，还在犹豫要不要看。既然如此之说的话，我应该不会去看了。对周星驰的大部分是有情怀的，我感觉我还好，没有什么情怀，以搞笑为主。那他真的搞笑吗？少林足球看过没有？没有看过少林足球。我感觉周星驰的电影，我现在印象最深的周星驰的电影就是那个美人鱼，就是那个邓超和林允演的美人鱼，就是那个经典台词追我的人从这里排到了法国，那个电影。然后一下就想不起来还有什么周星驰的电影了，感觉应该印象最深的就是这个美人鱼了，因为当时还去电影院看的。你得喜欢那种无厘头的风格。如果说10分的话，你们要打几分？看短剧的那种感觉，短剧对周星驰其实算真假的拉完了，我感觉还行啊。虽然有些台词确实有点尬，但是好像也不是不能接受。如果你们打分超过8分的话，那我就考虑去看一下，因为刚好我最近朋友在约我去看这个电影。如果是10分，你们觉得功夫女足打多少分？不用去较真就可以了，我看怎么打分了。欢迎哈哈没事。如果算情怀，那必须10分；如果不算情怀分呢？那你周星驰现在年龄都还是蛮大的了嘞。
喜剧之王应该是最令人回味的电影，没看过喜剧之王，不去思考去看过。命定老师也看了吗？命定也看了吗？纯剧情5分，这么拉，纯剧情怎么才5分？欢迎哲哲。但是我看了8仙，最近上映的，感觉有兴趣的电影可能也就这2个了，就比较那个啥的，就这2电影了，感觉。对呀，命令老师也在，欢迎酱酱，好，欢迎我。小七也在了，咋了？看电影不要去思考，就不要去思考里面的东西，是不是？就看就完了，对不对？欢迎狐狸，谢谢白银咸鱼的灯牌，谢谢亚光灯牌，都在。对呀，怎么了？本身应该在哪里的，结果都在我这里。有啥剧情？不都冲着剧情看的？小圆酱也在，小圆我都以为他又走了呢。我刚刚看见小圆，因为小圆没说话，我都以为他不在了。刚见面，刚在别的直播间见面，是不是？到时候看吧。如果我去找我朋友的话，如果没有什么好玩的，夏天又很热，就去看电影了。到时候没看的话，就去看一下这个功夫女主。特别突兀，没有前面哦，接受它，不然思维断了。原来如此，原来说不能思考去看，就他演到哪儿看到哪儿，是吧？哦，行，到时候我跟他说一下，问问他还要不要去看。欢迎天涯海角。我感觉我现在看电影都看的少了，除非有什么特别好看的电影，就像之前有个特别火的电影，就是给阿嬷的情书，好像是，然后就是热度特别高，然后评论也特别多，就是当时我看好多人宣传它，我其实都不准备看这个的，因为我听这个名字我听这个名字我觉得不好看，但是奈何朋友圈还有抖音上说这个好看的人太多了，基本上每个人看完都说很好看，但是我就说真的有那么好看吗？然后而且我都是过了1个月才去看的，就其实很多电影它过了1个月它就下架了，但是那个电影它过了1个月都没有下架，我都是一个多月之后看的，然后看完确实很好看，我觉得它值得起大家对它的称赞，确实很好看，那个剧情对，真的很好看。你们看那个哭了吗？我感觉男生看应该不会哭吧，反正我看那个哭了，因为我是一个很感性的，我看电影很容易哭，就看那种稍微感动一点的。也喊起来哦，我还以为男生都不会看电影看哭呢，已经不是小时候的心境了。也是听过名字就没感觉，我最开始是听名字没感觉，但是就因为好评太多了，所以我硬去看了，我都怕它下架了。谢谢试完的闪耀和灯牌，谢谢试完，旁边的都哭完了。反正因为我是很晚去看的，反正我都是上映了1个多月去看的，那会儿都快下架了。当时那个电影院就只有2-3个人，就只有3-4个人吧，反正特别少那个电影院人，可能我还去包场了的，我都忘了，反正人特别少。反正我不知道周围人看没看哭，反正我看哭了，确实有点感人。就是说，不看那种催泪电影。他催泪，还有一个很催泪的电影，就是冯小刚演的那个，冯小刚导的那个忠犬八公，那个也是眼睛都哭肿了。我跟我室友2个上大学的时候看的了。欢迎少年轻狂。谢谢少年轻狂的点料。我在抖音看差不多都是切片，那你为什么不去看呢，小七？就是我当时也是因为看了很多切片，然后我觉得然后再加上评论很多，就大家
好评一致，我就去看了。所以说，民众选出来的电影真的很好看，就大家好评率很高的电影是真的好看。包括去年暑期档的那个动画片，就是演的是叫什么，就是那个就是他们去西天取经的那个什么妖怪，那个叫啥来着，我都忘记了，那个也很好看，也是好评很多。然后好评很多我才去看的。对，是的，就是去年暑期档浪浪山的小妖怪，是的是的。我当时也是，因为我现在都很少怎么就主动去看电影，一般都是看别人推荐然后才去看的。就是浪浪山小妖怪，当时也是看很多人推荐这个电影，然后跟朋友去看了，确实很好看。你说的和我说的不一样吧？哦，现在就期待蜘蛛侠应该很好看，漫威的电影都很好看。咋了，小七你说啥了？因为我是翻那个弹幕往上翻到看的你的。你刚刚说的是啥电影啊？欢迎命定老师，欢迎66。蜘蛛侠什么时候上映啊？也快出了，我觉得蜘蛛侠应该很好看。哪吒2童魔将士都给我看哭了，我感觉哪吒2还好，哪吒2还好。哎，童魔将士不是应该是1吗？哪吒1吗？现在泪点低了很多。我说功夫女足，我没有刷到功夫女足的切片。那如果是这样的话，确实我觉得可以不用去看了。欢迎奢念，7月29，那还可以，哪吒1、2都看了，我也是，但是我哪吒1没有去电影院看，我哪吒2去的电影院看，哪吒1我就是在那个手机上那个平板上看的，就搜着看的。谢谢没有老师的点亮和灯牌，谢谢没有老师，欢迎二哥，谢谢二哥的灯牌。网上有强版是什么？就是抢先看的吗？2部都去电影院，我只去了第2部，第1部没有去电影院。第1部我是它出了之后我才看的，然后我当时都不知道，然后我就反正就是好像是搜的看的，就是那种往那个平台上看的，就是盗版哦。但是如果是蜘蛛侠拍烂了，但是如果是漫威出的话，我觉得还是很好看。如果是漫威的电影的话，那应该会很好看的。那你看，比如说像钢铁侠1、钢铁侠2，什么绿巨人1、绿巨人2，这些我感觉一二都挺好看的。反正也没啥大片看。第2部比第1部票价，我1比差3倍。第2部是不是要贵一点啊？因为我当时他们不是出了那个哪吒2，当时不是出了一个什么 IMAX 还是什么的一个那个吗？那个好像就会更贵一点点。噔噔噔噔噔，当心备胎，还好吧？对呀，这个电影它就会比普通的3D 会贵，普通的2D 或 3D 会贵。我当时看也要贵一点，全国有4个，反正我当时看也好像是比第1部贵。欢迎神秘土豆，全国只有4个吗？成都好像也有哎。欢迎一只白羊。但是蜘蛛侠不是也是漫威系列的吗？欢迎落空，我还挺喜欢漫威系列的，因为我觉得它都很好看，就是那种很热血的电影。欢迎亲，有特别的哦，我说我感觉成都也有这个呀，特别的，它有多特别？是会更贵吗？欢迎龙里。我们可以点点赞哦，画质颜色什么的，其实我感觉我有点看不出来区别，有一点点，我感觉。欢迎下班马喽，
但是它确实会贵得多。谢谢龙里的点赞，但是它确实会贵得多，就是那个 IMAX 的电影会比普通的2D、3D 要贵好几十呢。噔噔噔。对啊，要比2D 差，因为我觉得现在电影院的3D 其实我觉得不是特别好看，说实话，那个画质我感觉画质很一般。欢迎请教老师，谢谢请教老师的灯牌，晚上好哟。奥德赛，不知道奥德赛啥。我一直在外面看啊，那你为什么不进来呀，秦阳老师？为什么在外面不进来？欢迎可乐家，第一部花了37，我就说，我当时好像去看了那个反正花了好几十，8、90还是多少，好贵，还是5、60哦，反正那个版本就是很贵。结束花了69。好贵。世界历史木马屠城没看过。欢迎阿英，一个号只能看一个直播间。哦，所以是你，但是你在门口看，那不也只能？那如果你在门口看的话，那不也只能看一个吗？欢迎咖啡猫，魔童那个3D在顶里，就看着就是黑色的。反正我不喜欢二刷电影，我不是很喜欢二刷电影。我唯一一个二刷的我都忘了是啥了。我不是很喜欢二刷电影，因为我感觉电影再好看的电影看一次就够了，除非我可以很久之后在平台上再看一次。但是像我有些朋友，他们如果遇到自己推出的电影，他就会去看2遍、3遍。我也不二刷是吧？2D 你就能看得出来，各个妖怪都有自己的颜色。所以自流你还看了2遍啊？不是，你咋知道2D 和3D 的区别呢？我都不知道。特洛伊之战。向哲哲看戏，我笑死。但是如果在门口看，不应该也只能看一个吗？一个号吗？不也只能看一个人吗？二刷的泰坦尼克号重置版和原版有什么区别？欢迎亮坤，以前经典大片太多，现在越来越少了，都去拍美剧。看到了，哦，网上截图对比了，原来如此，剧情没区别，原来如此。欢迎禅月，晚上好呀，禅月。但是泰坦尼克号我只在那个看过，我没有在电影院看过。我之前不是有一个那个《千与千寻》，我其实最开始在那个网平台上看过，然后后来不是《千与千寻》又出了那个中国明星配音版的《千与千寻》嘛，然后又上映了一遍。然后当时因为我跟朋友出去玩没看的了，又看了一遍，感觉也就只有这个看了2遍，就是看过的又去看了一遍。跟岳一老师连线了，岳一老师是谁？盗梦空间，我知道这个盗梦空间的电影，但是我没有看过，因为我感觉应该不好看，虽然它的分很高，但是我没有看过，也就是近5年。陈乐一不知道，那如果是重制版的，它和原版有什么区别？有画面画那个剧情，笑死！看宫崎骏的都是在央视看的，宫崎骏的电影我都是后面搜的，就是网上搜的，平台上搜的，但他电影确实很好看。
我感觉应该没有区别吧，没有的是，我觉得应该重制版的和原版应该没有什么区别吧。乐意是不是唱歌的？我都不知道，没有刷到过陈乐意。但很烧脑，80%的人第一遍都没看明白。我没看过《盗梦空间》，但是我知道这个《盗梦空间》的这个电影，知道，但是没看过。剧情不变，但是就是画质变好了，但是剧情还是那样，是吗？原来如此。我感觉我印象中看过的电影又看了一遍，好像也就只有这个了，应该是，就只有那个《千与千寻》了。剧情还是原来的剧情，原来如此。欢迎木子会抱抱，已经很经典了，也有可能，我觉得像这种经典的电影，如果它修改剧情的话，可能会被黑的，可能会被喷。我也觉得可能是这样。应该不至于吧？应该不至于，谁会冲着画画去？多半都是去看一个情怀，就是因为毕竟《泰坦》是一个很经典的电影，很经典的电影了。爱粉只有一个，然后加上这里是陪伴粉，还有3个游戏粉。不然你看像老番，现在画质都其实我感觉确实，我觉得画质很影响人的观感。像有一些，就是像有一段时间我特别想看番的时候，朋友给我推荐一些老番，我看见那个画质我就不喜欢。确实，我觉得画质也很影响人的观感。我还是比较纯，笑死！欢迎时光缝隙。晚上好呀，时光。直接靠画质就劝退了很多以前经典的老番了。今天时光的灯牌很正常的。闪灵什么时候高清重置？闪灵是番吗？欢迎蛇念。我感觉我最近在看的惊悚电影啊，我去，恐怖片。闪灵是不是？我怎么好像听过这个名字？我感觉我像上大学的时候看过。闪灵是泰国的吗？怎么？我泰国看的是灵媒，应该不是闪灵。欢迎 LH 美国的我好像有闪灵是不是什么？就是那种就是有那种阴阳眼的那种，是不是那种什么剧情的？我都不知道我看没看过，但是对这个名字很熟。好像我印象中黑客并不是。那你觉得好看吗？这个电影《黑客帝国》多刷，《黑客帝国》也听过，但是没有看过《黑客帝国》。我感觉其实很多电影都是很经典的，但是有些是因为我觉得它太老了，我就没看；有些是感觉看那个封面，我觉得它不是我喜欢的，我就没看。但是很多就是很经典，一般是亚洲特色。那个泰国有一个恐怖片叫《灵媒》，也挺好看的，很吓人，而且到后面很恶心，而且好像是说那个灵媒是纪录片的形式拍的，反正就是有点吓人。泰国恐怖片都挺吓人的，如果你们想看的话可以去看。我是上大学的时候一群人围着看的了。谢谢呆呆的灯牌，很经典，放现都很超前。我一般很少看老电影，老番我都不咋看，除非那个老电影是非常非常好看。因为
我每次看电影我会看它那个日期，就超过，比如说零几年的话我就不看，零几年的那种我就不看，因为我觉得他们零几年的画风啊，还有那种画质，感觉就跟放现在有点那个。对呀，因为它其实这部恐怖片很火的，灵媒这部恐怖片挺火的，日本的一个恐怖片《贞子大战一》，这个我好像也看过。这个好像也看过，我忘了我没看，但是这个名字很熟。但是你没有觉得这个贞子大战加椰子很像那个中国的那个恐怖片叫什么？叫那个笔仙大战什么仙？笔仙大战碟仙吗？就很搞笑。中国的那个电影就看过一个，只看过笔仙。欢迎一只茶叶精，搜了一下看过，是不是挺好看的？阿英，其实我觉得这个有点吓人，反正那个是2个恐怖电影的阿飘。对呀，我知道啊，贞子不是哦，加椰子不是那个咒怨里面的吗？我咒怨还是我上初中的时候看的，当时全班一起看的，吓死了，很恐怖，给我看的有点害怕，我都不敢一个人看。昆池宴，他们不是说这个不吓人吗？我之前我没有看过昆池宴，但是昆池宴当时的那个风声很大，然后就是好像讲的是好像是韩国电影吧。就是那种也是那种纪录片的形式，但是我没有看，我就看了切片，看了昆池宴的那种讲解还有切片。欢迎清风一，午夜凶铃的，午夜凶铃不是美国电影吗？哎，午夜凶铃日本的吗？结果拍了2个整一起了，我笑死了，会不会很难看啊？破壁了也算是。欢迎秦怡。西西里的美丽传说，我知道这个电影，但我没有看过，也是一个知道名字但没看过的电影。还有什么那个绿皮书也是，我老刷到那些讲解绿皮书，就是说谢谢秦怡的关注，就是说绿皮书非常的经典，然后很好的怎么样的，但是我也没看，因为我以前看过绿皮书的讲解，我就没看这个电影了。但它一直好像都是就是非常经典的，就每次排行都能排第1名的那种，我也没看。节奏形式太慢，但是很有泰国风格。但是我觉得很神奇，我觉得泰国这个国家就挺那个的，挺神奇的。崽子的录像带。杀他，还不能让被别的阿飘杀了，然后2个就也是卡上 bug， 我笑死了。原来2个打架是这个原因。美国翻拍了哦，日本拍的，我觉得日本恐怖片也挺吓人的。我感觉除了中国的恐怖片，国外的恐怖片都挺吓人。中国恐怖片反正到最后都是人为的，而且中国恐怖片反正就是我感觉很少有那种很出圈的恐怖片。中国好看，漫威系列也拍不成美剧模式，也拍成了美剧模。我觉得漫威很好看，漫威系列虽然我没有看完，但是我还是觉得很好看。欢迎右下角。欢迎绵运锦长，2个人抢人打架，合二为一，那合二为一了怎么办？基本上就是对呀，就是反正中国的到最后都会给你解释成人为的，就是有抑郁症啊，或者是精神病啊，会出现幻觉啊这种。中国的看到最后全是这样的，反正我觉得中国的就还好，没有特别好看的。下线。反正我觉得漫威还是挺好看的，虽然没有看完。对呀，是啊，所以说看着没意思，
看着就会看着就还好，就是有些你是看着它的封面很吓人，但其实到最后都还好。反正他最后的结局，林心如好像是不是京城81号，是不是？我都有点忘记了是不是林心。我知道林心如有一部恐怖的，很透彻。反正中国的电影演到最后都会是精神出现问题，反正都不会是真的，太好笑了。但是我有点忘了京城80要讲的什么了。欢迎步步大王，欢迎邂逅，注意用词。我说啥了？说得好，我也忘了，因为我感觉我看那个应该是好久了，应该上学的时候看的了，初中高中的时候看了吧，反正我有点记不清了，我感觉。而且好像京城81号2我也看了，但我也忘了，太早之前了，都忘了。之前杨幂也演过恐怖电影，叫什么《电锯惊魂》，我也看了。欢迎小蛙。必看国外的，国外的我也觉得国外更好看，韩国的也挺好看的，韩国的恐怖电影也挺吓人的。电锯惊魂，但是国内好像翻拍有，我忘了杨幂演的是啥了，反正杨幂好像也演过类似的恐怖片儿。那个我才是那个美国的那个电影才是看了无数8遍了，就是那个什么魂123招魂，对，那个才是那个招魂123-4全部看了。我不知道为啥每次跟朋友约着看恐怖片永远都是招魂，我感觉每一部都看了2遍以上，就包括现在都是，有时候跟队里的妹妹出去玩啊那些，大家说一起看恐怖片都是看的招魂。我感觉我都看了好多遍了那个招魂了但是那个招魂也很好看。初中现在都30了，对啊，因为京城81号就是很早之前的了，可能比较经典，确实也很经典，但是也很好看，晚上能不失眠？没有啊，我一般不会一个人看的，我一般都会那个跟朋友一起看。对呀，就是每次一看，因为我们分不清1、2、3、4，就是哪一部没看，哪一部看了，然后每次就会看了之后，就是属于是同行的人始终会有1、2个没看，然后就会陪他们再看一遍这样，然后你就会知道大概什么地方会有高冷，就会大概知道什么地方有高冷阶段，就会提前做好防备。欢迎爱上层楼，边看边说这要出来了。对啊，就是这样的，就是你知道什么时候高冷了，你就会提前做好准备，免得突击。就是已经看出知道哪个地方要被吓一下了，因为每次同行的人都会有没有看过的，然后就会再看一遍。反正如果是之后的话，我应该也不会再推这个了，因为看了太多遍了。但它确实还很好看，它确实还挺好看的。如果说没看过的话，确实这个算是一个很经典的恐怖电影了。欢迎落叶无风。我是那种，我如果知道剧情，我知道哪里有高冷，我不会提醒那些没有看过的人，就喜欢看他们被吓的样子，你知道吧？我不会提醒他们，我只会自己做好防备，但我不会告诉他们哪里有高冷，就喜欢看他们被吓的样子，很坏，就是说。突然一惊一乍提前吓妹妹，我不会提前吓他们，但是我会让他们被吓，我不会提前告诉他们。欢迎狂暴的扣肉。然后他抑郁症被管家下药，哦，原来如此，看吧，永远都是这种被下药这种事情。欢迎白白，
剧透一时爽，一时剧透一时爽。我一般恐怖电影我不会剧透的，我只会那种日常电影，就日常的那种剧情会剧透，而且我会问我说，如果我跟你说了，他会不会那个可能会剧透一点点，除非他不让我剧透，我不会剧透。但是恐怖电影我不会剧透的，就要看他们被吓，就要看他们被吓的样子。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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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欢迎 LH。现在年纪大了，感觉恐怖片，感觉恐怖片都不吓人了吗？看超英好，超英是啥？打球吗？日常电影我都没看过。猜到导演后面会咋拍，然后说的都对，呵呵，已经摸清楚了日常电影的流程了，是不是？恐怖片无聊还好吧，有时候就是人多的时候需要刺激一下这种氛围，刺激一下精神。其实我跟我室友有时候就以前上大学的时候，我跟我室友。偶尔会，就是也不是偶尔，就是可能每个月都会看那么2-3次恐怖电影。就有时候周六周天的时候，就是其他室友他们可能就会出去玩啊那些，然后周六晚上就不回来，然后我们周六晚上就会一起看恐怖。我跟我室友还蛮喜欢一起看恐怖片的。跑得快。欢迎随喜。特别是人多的时候一起看恐怖，会非常有那种氛围感啊，我觉得还蛮好的，就是会感觉很有趣，就人多也不会害怕，反正我不会一个人看恐怖的。对呀，一个人看害怕。谢谢阿英加入我们粉丝团，所以我从来不会一个人看。我以前一个人看那个怪奇物语，我都觉得好吓人，一惊一乍的，很吓人。我一般看稍微恐怖，我都会至少有个人跟我一起的。欢迎佳琪。一群人看欧冠啥？睡了，跟眼皮打架了，好肚子里哦。拜拜，晚安！谢谢今天自流帮我点的掌管，谢谢你哦，谢谢你帮我点的掌管哟。足球原来如此，晚安自流，晚安。小学躲被窝通宵看，那你还挺厉害的。我小学都没看过这种恐怖的，我都是第一次看周边都是初中的时候，当时初中的时候看还是全班一起看的，就是当时不是初中的时候有那种多媒体的那种屏幕嘛，多媒体屏幕，然后当时就是全班一起，就是课间的时候有同学就放了。然后就想看的同学就一起看，反正当时是一群人看的，所以说我当时一群人看，我都觉得还好吓人。欧洲冠军杯，这个世界杯他们要比赛多久呀？我以为都快结束了，但每次我一刷的还会刷到，他们还在比赛，我以为都快结束了呢。最近看世界杯我看傻了，这世界杯得比多久啊？结束了，我感觉都好久，我感觉一个多月了吧，是不是？西班牙结束了，整个世界杯都结束了吗？还是说只是西班牙结束了呀？欢迎12，西班牙冠军哦，哇塞，厉害了，和世界杯不一样，不是同一个。足球没意思，纯操控和商业化，看不懂足球，所以说不好评价这个东西。世界杯今早结束的，原来如此。我就说，我这2天刷那个小红书，它还有一个页面是专门，就是他们不是有那个页面是专门放那个足球信息的吗？都还有这种
反正我觉得他已经开始了很久了，就是感觉都好久了，一直都还在世界杯。欢迎牛势不可挡，欢迎深夜。当当当，这估计1个月了吧？这估计1个月了吧？这估计比赛挠的，对呀，挠的。足球看得懂，欢迎高天，很有感觉的。其实确实足球看得懂的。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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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像我都能看得懂，笑死了，我都能看得懂。谢谢罐头点赞，谢谢艾文的灯牌，我们马上可以续灯牌了哟，马上可以续灯牌了哟。我们看这周新的一周能不能那个，就是能不能又把展馆给升上去？已经准备放弃看足球了。我觉得看足球就是要感兴趣的人看才那个，就足球迷看，就普通人看感觉看不起劲儿。偶尔看看还行。对，就是像那种综艺吃饭的时候那种打发时间看，是不是？谢谢蛇念的闪耀，谢谢蛇念，谢谢罐头的灯牌，我们现在可以续灯牌了哟。上班也没法天天看，我记得我上大学的时候，有一年的足球杯我还赌了20块还是40块，笑死了。只有赌钱的时候才会关注的多一点。欢迎雨子酱，谢谢雨酱灯牌，我们可以续灯牌了哟。昨晚看决赛下半场睡着了，因为太晚了。一般足球杯不是都是晚上嘛，都是熬一个通宵嘛。谢谢秦亮老师的灯牌。当当，我们可以续灯牌了哟，家们可以续灯牌了哟。这次在美国踢，那更是倒时差了好吗？那更是倒时差了。我感觉我印象中世界杯每一次都是在半夜，每次开始都在半夜，每次都是大晚上，然后天亮了就结束了。谢谢花落的闪耀星河，谢谢阿英的灯牌，谢谢哲哲灯牌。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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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不用一个通宵，主要昨天中间全是商演。噔噔噔，是吗？我不知道，现在都没看过，现在都没看过这个。睡觉了，晚安，好读花落，晚安晚安。噔噔噔噔噔噔。赢了1000，反正我只赌过一次，上大学的时候赌过一次，反正是输了的。哒哒哒哒，后来再也没赌过了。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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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今年世界杯输了点儿，说明什么？说明你今年还在玩这个，不要说赌，还好吧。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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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蛇年的灯牌，欢迎未央。8强4场1场不中，等等，我都不会。我当时也是因为跟着朋友一起的，但是如果说本身的话，其实我还是不太会的。不谢，好读不谢。我感觉我今天扎的头发一点都不好，我一会儿还要录视频呢。我都想去给它重扎一个了，但是我觉得好浪费时间哦。欢迎雪华老师。
我的搭子今天都不在耶，突然发现，他们今天休息吗？这是脖子咋了？挠的。我的皮肤很敏感，一抠就红，所以说每次一挠脖子，脖子就红一块，然后每次就会有人问，你看我刚刚就这样摸了一下，这一片都红了，然后就会老师，我以前也是这样的，老师就会问那个脖子怎么了？欢迎好吃的泡面，卷得很自然啥？不是啊，我头发做今天这就是扎的不是特别好，其他的扎的不是很特别好。12点了，不能熬了，年纪大了。好读，晚安，晚安，阿英，晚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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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今天估计也会稍微早一点下，然后明天应该不会播，明天应该明天有事儿。在一起。然后一会儿还要拍视频，所以今天应该会稍微早一点点下。噔噔噔，欢迎尾号0911。说不定一会儿真的要是拍出来视频不好看，说不定真的要重新扎一次了。欢迎临时传送带。不是今天的对呀，我周六那个发卡不是 Kitty 猫，周六那个是蝴蝶结，周六一全身都是蝴蝶结。早知道周六我就录个视频了，但是周六那天心情不好，然后也没录。欢迎老猫。不然的话，我还在犹豫要不要穿一下周六的衣服，再录一个视频。欢迎一个小好。对呀，因为展馆的事儿让我觉得很失败，让我觉得自己就是会自我怀疑。谢谢老猫的点亮和灯牌，谢谢老猫，谢谢老猫，谢谢老猫。我回来了，欢迎回来。你知道我这两天在看那个日漫，我看见我回来，我想要塔大姨吗？塔大姨吗？老是会想到回来了的日语。太客气了，哪有？你给我点亮灯牌，我当然要谢谢你了，老猫。B 站更适合你的风格，我 B 站也有账号，你可以关注我哟，崩老头，我可以崩你妈，崩老头。空白蛙，嘿。欢迎 Mr. Mr. L， 这个抖音成分太复杂了。我的隔壁也有账号的，我的隔壁也有账号，你可以关注我隔壁哟。我隔壁也有账号，也叫这个名字，你可以都关注一下哦，崩老头。我现在两边都在更新，但是我这两天 B 站又没更新了，明天更新一下我的 B 站。这两天我今天抖音都没发，可恶。我下载之后就关注啊，你都没有下载，我去，那你还说，那你什么时候下载？那你抖音先关注一下吧，抖音下载了吧，是吧？那你可以抖音先关注一下，以后 B 站下载了再关注一下，不然你就忘记我叫啥了。
不然你都不知道我叫啥了。今天我看好多人都没播呀，怎么回事？周一休息吗？哒哒哒哒。这是什么？这是周一休假吗？集体。谢谢大家的灯牌，欢迎青铜龙，还有38700升级，加油！很多人的公休日。我现在都没有什么公不公休日了，以前还会有双休，以前还周六周天会休，现在都没有这回事了，就是有空就播，没空就不播了。加油哦，小七！等到你升到15级的那一天，你是说38700升到14级，还是升到15级啊？咋那么多呀？这得到啥时候？噔噔噔！欢迎呆呆。今天的头发真的一点也不好，应该说是14。要不我干脆国庆的时候送萝卜升级态呢？可以啊，可以啊，国庆的时候可以。我应该国庆的时候应该会播的，我应该国庆的时候会播，但是国庆后面几天不一定哦。我国庆4号，10月4号大概4、5、6，我可能国庆4号我要去我室友那儿了，因为国庆10月6号我室友结婚，所以我要提前2天过去。所以说我应该会，我说不定10月1号、2号、3号可能会播。如果没有活动的话，有活动的话我更会播了。我希望10月能接一下活动吧，求求了。欢迎优秀呀！那等待着小七，等待着小七升级，或者等待着小七的萝卜，好吗？我准备这次去这2天把我的小号也给它更一下了，老是说更小号，老是要忘记，准备还是要把小号也更一下。欢迎佳期，欢迎小葱。总是什么？总是说，总是不行动。你是说你吗？那也没办法，说实话哈。噔噔噔噔噔，就一直给我画饼，是不是？我笑死。噔噔噔噔，欢迎老猫。我说你，对哦，你是说我更新小号是不是？对呀，所以说我这一次一定要更新小号了。我这次一定要，我这次一定要那个。跟一下我的小号了，我要把我上次拍的那个直拍给更新到那个小号上。上次拍的直拍很美很美哦，你问鱼子酱是不是很美？我觉得很好看，所以说我准备把我的那个直拍发到那个小号上。谢谢恋哥的灯牌，晚上好呀，恋哥。恋哥今天怎么这么晚才来？你今天怎么这么晚才来呀，恋哥？欢迎深夜。我快上家长会员这个贼船快1年了。对呀，时间过得好快哦，我现在都好看，是不是鱼子酱很好看？我也觉得好看，我自我欣赏了好久。那不得来个年会？回复评论超快，什么回复评论超快？谢谢冲 Q 币的灯牌，晚上好呀，冲 Q 币。1年都不用考虑到期的问题，但是小七是一直续的。
我都回复了吗？我回复了吗？我都不知道我回没回复，因为我都没注意看。我一般就是有时候太多了，我就有时候没看，我就不会回复。我也是很喜欢侧马尾，我最近好喜欢侧马尾，我这里扎了3天的，连续扎了3场直播的侧马尾了。QB， 欢迎牧羊少年。去年8月底吧，被忽悠上了会员，哪是忽悠？平海轮只有平海轮的只有1、2条，我都没注意。那不是你的真爱吗？等等等等等等，其他大部分都是点赞。等等，未成年退款，怎么可以这样？未成年退款不允许。会员能退多少？退不了什么的。只是说，我现在也没有说非要什么，只要你们能每个月给我续会员都很棒了。但是我现在也没有要求要续会员，因为我感觉太难了，就是抠梦有点，对呀，因为我旁边就是抠梦啊。我现在觉得是好难，就是有一种无力感。我以前还会凑一下会员，就是比如说想让那个，就是比如说，因为他现在会员不是以前是凑满20个会员，他会提升你的那个会员的收益比，包括每一次的会员直播也会提升你的收益。但是我现在都懒得搞了，我现在包括那个罐头老是说我，他说让我会员直播，我想说我会员直播，我播了会员直播也没人来看我，我想着懒得播了。欢迎猛踹瘸子那条好腿，然后那个会员也是老掉，也没人给我续，你要老催别人续，那你说了也没用，懒得说了。所以说现在也没有，你看我的那个标题还写的是想要会员，其实我都没有。以前我会想要，确实会想要会员，现在都还好了，因为我知道我说了也没人会给我续会员，我就直接不说了。噔，去试试吧。什么试试？你不知道，他告诉我上会员会更新更新会员，我以为是长期更，就更了一次，确实是也没有。但是你看但是我去年就除了今年这几个月，就之前每个月是会有会员周边的好吗？之前每个月都是有会员会有会员周边的好吗？确实是有的，是不是会员周边？只是说这2个月没有，因为这2个月我还没来得及做。把会员改成680的，我不知道在哪儿改。我说朋友圈对呀，我就说朋友圈就是说啊，他确实给我点赞了，因为他就在我旁边啊。欢迎熊宝宝，上会员有什么？上会员有会员周边啊。谢谢天宇的灯牌，只是这2个月我5月份不是有1个月没播嘛，然后5月份开始我就回来的时候，现在有2个月了，然后一直没搞这些，因为主要是图还没有修出来，所以说我还没搞，所以说我想的是到时候会员周边我就一起送，我就到时候就2个月，或者是你们差了2个月或者差了3个月，我就一起给你们送。因为会员周边会有那个上会员会有会员周边的，到时候我给你们一起寄，而且现在会员人数也很少，寄快递也方便。我就是这么被忽悠上快页。那你是不是收到会员周边了嘛？之前是不是每个月都有会员周边嘛？每个月都有，差不多每个月都有，特别丰富。对啊，会员周边每次都是拍的图的那个明信片，就每个月都是新图，每个月都是新的造型、新的图、就是新的明信片，就是会那个啥，就是会那个就是每次你会看到我的新照片，就说白了就是这个，就是每个月会有新的图、新的照片，还有小卡，就是它会有明信片，比如说有些时候明信片只有4张，有些时候有2张，有些时候多的话会有6张明信片，就是每一个明信片都是
就反正就是照片嘛，就是类似于签名照片，就算是。他们在叫我，好读，拜拜，秦的老师，拜拜拜拜。你是为了会员空间开的，我跟你说，小七，你要是加了我的绿泡泡的话，你就根本就不需要看会员空间了。为什么我不更新会员空间？其实也有很多其他的原因，我不好说，就是因为我觉得我现在的会员群的不是很和谐，你知道吧？因为以前的老粉他们都不在那个会员群了，不在，就是他们现在不来看我，但是就不知道该怎么说，反正就是不是很想更新一下会员。我现在会员空间它的那个火花都掉了，你知道吧？就是你也知道啊，小七，那火花都掉了。以前还会偶尔会你在里面聊天啥的，因为现在那个关系有点冷，所以说我就一直都没有就是在里面说话啥的。就是各种原因，所以说我都没有我现在都很少去在会员群里面说什么，还有更新照片了。反正就是很多嘛，就是对啊，没人说话，因为就是我说了也没人搭理我，就是有时候我感觉哈，所以说一般都是你们说话，说的话我会回的那种，我都不会主动会在会员群说啥了现在。所以说我现在就是会员群，以前还会有那个，我还记得我在那个国外的时候，当时还有500多天的火花呢，后来都直接掉了，火花都直接没了，所以说我就现在就更不想去管它了。后面你直接加了我绿泡泡的话，你都不用看那个会员空间，你就直接因为我很喜欢更新绿泡泡，偶尔有图我就会发绿泡泡的。恋爱条件也可以发一条，对呀，我就准备拍恋爱条件因为最近恋爱条件很火，而且音乐也好听，我准备拍。本来我应该前天拍的，就前天的时候，就是那个我出活动那天拍的，穿那个衣服拍的，但是因为那天状态不是很好，就没拍。一会儿给你乱棍打死，我跟你说我不可能，我感觉快拍吧又赶不上尾巴了，知道我就是准备拍那个很简单。我前2天不是还跳了那个吗？谢谢安宇的灯牌，努力加我的企鹅号。我企鹅号不需要你们，如果你们想加我的企鹅号是都可以加的，因为我企鹅号几乎不更新，因为我的企鹅号我都不管了，因为我差不多从20年开始我就不玩企鹅了，所以说你们如果现在想加我企鹅号，我都是随便可以的，因为我企鹅号基本上是不那个的，我基本上不玩企鹅号，所以说你们加了也找不到我，所以我现在企鹅号是随便，你们要想加我可以跟你们说的。企鹅号，我想，因为我又不玩游戏嘛，我企鹅号基本上是荒废了。我从20年开始，应该说差不多吧，21年、22年，反正我上大学之后，我就基本上不怎么管企鹅号了，因为企鹅号都是一些小学、初中同学，基本上没联系了，所以说，而且很多比较重要的朋友都加了绿泡泡，所以说我基本上都不搞企鹅号。你目前看了多少妹妹的恋爱条件了？不和你抓卷子，我要降啥？你们玩什么游戏？如果你们打麻将可以找我，我可以打麻将。打扑克也可以，我可以打麻将、打扑克。要玩什么铲仓啊，或者玩王者的话，那就算了，不会玩。看不过来了，全是推送这首歌的。对呀，因为现在这首歌很火，而且我更新我的绿泡泡，更新的比我就是更愿意更新绿泡泡，而且我更新绿泡泡更新的感觉比我的抖音还快，也不是比抖音还快，就是意愿更重。我拍抖音更新抖音是因为没办法，必须得强制性更新，你知道吧？就必须得更新抖音，但是我发绿泡泡每次都是自愿的，就是很想发，就喜欢发分享，因为
因为很多像我现在的大学同学啊、高中同学，他们都会把好看的照片发到那个抖音上，但是我的抖音没办法发照片，就是我的账号定型了，除非我把照片发到小号上。但是我发小号为什么说老是发不到？因为我的小号在平板上，每次发小号特别麻烦，我得把视频或者照片做到我的平板上，再用平板发，就会多一道工序，所以说每次就会忘，一而再再而三的忘。但更新朋友圈就不一样，就会更新的就会意愿更大一点。我有好看的我就想要更新，因为我没地方发，就没地方分享，我只能分享那个朋友圈。像有些他们就会分享抖音，我抖音又不能分享这个。准备几万块钱充打牌，怎么是要输给我吗？那我还是很愿意接受的哈。但是可别看，其实我打牌是有2把刷子的，因为我打麻将每次都是赢了。我打麻将不管是跟谁打，我都赢了。我之前跟粉丝打也赢，但是我没有打钱，打钱还是没打钱。然后我跟我朋友他们打钱也赢的，就是牌运有那么一点点好吧。但是我不能老这样说，这样说的话就不灵了。还记得吗？记得啥？还记得我会员舞蹈也没跳呢。哦，是的，你有没有什么想看的？欢迎徐普梅。我第一次看讲你就说要讲。啥事儿？他说第一次看我就秦昊老师说第一次看我就听你在说你要加我绿泡泡，那你包赢的，我从不打牌。那好吧。我四川人应该都会多多少少会打牌哈。四川人嘛，四川过年逢年过节的都会跟家里玩一玩的，就是打发一下那个时间的。我感觉四川人会打牌的很多。但是也有不会打麻将的。还有1周就该续新的了，一起吧。什么续什么新的会员吗？哦，有点不太相信，因为我平时很少打其他的游戏，我感觉我玩的多的可能就是，我感觉我玩的多的你们都不玩，所以没办法和你们一起打游戏。但我给我姐弄了个麻将房，买了2台机子，可以学一下秦老师，很好玩啊，打麻将多好玩啊！我每月初就是你的，他俩是月底哦。来打够级，什么够级是啥？掼蛋是什么？什么我也想说掼蛋是啥？够级是啥？够级又是什么？确实快到月初了，但是下个星期不是月底吗？好像是下星期是月底呀。说话挺巧的，他俩到期刚好赶上我发工资，就是我不赶巧是不是？其实我也赶巧啊，你看他俩月底我月初，那隔了几天啊？够级山东玩，够级是啥？独树山东人的浪漫，独属山东人是啥啊？够级是啥？融合游戏，掼蛋融合游戏不知道，没听过这游戏，压根儿。每个月5号，那还是挺快啊，你月底发。那每个月5号，那月初不应该也有吗？也有米啊，也有米续会员啊，是不是？掼蛋4个人玩，没玩过，只知道是手游。够级6个人玩，够级啥？打牌吗？我也不知道够级。完了，我这2个都没听过，掼蛋和够级都不知道。他俩一个23号，一个24号，那其实也相差1周啊，那也没有相差很久，是不是？山东打牌模式，哦，原来如此，不懂，我只会打川麻，还有抠点点，山西麻将我也会打，可以先续，但是还先续的话也会是从5号开始往后延1个月。我会红中
红中不是北方麻将吗？我会打北方麻将，因为我觉得其实所有麻将，其实我自己都不会玩。我为什么会玩山西麻将？是因为我上大学的时候，上大学不是后面封校嘛？封校虽然说在宿舍打麻将是一个，就是被宿管阿姨发现是要扣，是要通报的，但是因为封校。什么娱乐项目都没有了，大家明明比如说晚上可以出去夜市逛逛，或晚上可以干嘛的都没有了，然后大家就会偷偷在宿舍打麻将，然后也是那个时候学会的山西麻将，就是扣点点、推倒胡，都是山西麻将。它里面就有红中，它里面就有红中、白板、发财，然后东南西北风，但是川麻就没有这些，川麻就只有那个条万铜，还有什么，还有一个啥忘了。山东人除了枸杞，其他你都可以相信。真的吗？一样。欢迎清风一。最初也是差了1周，后来好像赶上了过年就推到了差1天了。原来如此，也推到一块儿去，这咋推？这咋推？如果你每个月都续起走的话，就很难推呀。因为如果是我是月中的话，都还好推，但是我是月初，他们是月末，应该把他们的推到月初，不然的话我要推1个月才能推到月末，哎，是不是？欢迎小猪，晚上好呀！欢迎蓝初，你想是不是这个理？就我得推到1个月，我要推1个月才能推到月末，但是他们推1周就能推到月初，应该把他们2个推到跟挨着我，因为他们俩更好推一点。来看北京之眼，北京之眼是啥？最近北京应该很热吧？我去，最近北京应该很热，对不对？28号到现在也是因为过年哦，原来如此，是不是啊？因为我要推到月末的话，要推1个月，更久一点。欢迎绿安。噔噔噔，北京之眼是啥？我只知道天津之眼。噔噔噔。欢迎林慈，欢乐谷建了一个哦，原来如此，北京欢乐谷吗？99米宽，99米的摩天轮，那天津那天津之眼是不是也是99米啊？不是说天津之眼，情侣去做都会分手吗？现在哪不热？对呀，就哪很热。欢迎老猫，欢迎齐大姑。就哪都热，北方可能不热吧，我感觉。才没有你的来一点。北京这个比天津那个要高一点，它的数字可真浪漫啊，是不是？99米宽，高99米，宽99米，都是9999了。我想知道到了最上面的时候说分手，那下来的是不是很尴尬？为啥？应该我不知道啊，但是他们说天津之眼就是有个魔咒，就是所有情侣在上面做了都会分手，但是应该也不至于吧？啊，是不是有些情侣想分手了，然后就约着一起去做天津之眼，然后就有正当理由分手了？笑死！你看小七他也说是真的，因为我们当时去了天津之眼，但是没有做。我当时还是在天欢的时候跟峰姐他们一起去了天津之眼，然后没有做那个天津之眼，但是听大家都这么说的，就做了要分手，但确实很尴尬了。但是我觉得应该，如果说在最上面的时候说分手，除非是两方都愿意分，不然的话下来的时候应该会一直在沟通，一直在挽留吧，应该也不是很尴尬吧？怎么可能不热？对啊，现在哪都热，好热，出去都要中暑，等不到下来，可能说出口那也直接被推出去了，那太吓人了，要谋杀了。
如果是你坐摩天轮被推出去，那就蒙杀。想到了那个什么，想到了那个有一个电视剧，就是跟男朋友去，还孕妇跟男朋友一起去那个看那个山，男朋友让她拍照，然后就把她推下山崖了，那个电视剧了，想到了。还有想到了那个海底星空呢，这么吓人的吗？欢迎好时光。不用正当理由，不需要你说，自然就分了。真的吗？那为什么？是不是天津之眼就这个魔咒就没有情侣才再去做了？但是他们真的说，如果情侣去寺庙也是，好像就是说，如果不是正缘的话，就去了寺庙就容易分手。真的，好多也是这样说的。正缘很重要。我又没对象。哪怕领了证也会分，那真的是魔咒啊！这天津之眼还是有点说法的。今天我妈还打电话给我说家里亲戚介绍对象，别推了，去见见。那你怎么？那你要去吗？青鸟老师，你只是目前暂时没有。欢迎仔仔饲养员。天津之眼直径110，最高到地面120，好高啊！先玩了再说，笑死！在一起生活了很久也会分，为什么呢？欢迎东东，欢迎东，谢谢东东的灯牌。为啥？真有魔咒吗？去了就会分手，还真有魔咒啊？难不成？觉得没事儿，笑死！绝对没事儿。笑死了，对，没事儿，肯定没事儿。谢谢小七的点赞，谢谢咸鱼的分享，欢迎满一风。大手，那你第一个大手。我今天去做了一个指甲，是不是很好看？但是我老是觉得，我上次跟龙姐说的一样，我老是做这种淡颜色的指甲，我下次要做个黑指甲了，我要黑化了，我下一次做指甲要做个黑指甲了。每次做这种淡颜色，但是挺好看的。这次是绿色、蓝色的那种薄荷蓝，挺好看的。欢迎深深。下次做指甲我就直接黑化了，我要做黑色。Hello 呀，深深，我要当一个酷女孩，甜酷女孩了，当个酷 girl。谢谢深深的点亮，谢谢深深的灯牌，这也是很多妹妹才知道哪个妹妹适合，确实是如此。谢深深的灯牌哦，好读，晚安晚这晚安，酷就算了，还是玉吧。我要做个黑色的指甲，如果我做个黑色的指甲，是不是显得会很不一样？学不来，当，你看你教的，笑死了，好。你怎么也带偏了？都在向哲哲看齐了，就是说，叫了啥？谢谢白白的灯牌，这个咋了？哲哲怎么说？大学的时候跟哲哥差不多，大学很正常，大学很正常。什么？哪有旅游同住一个房？没有吧？说过这个事儿吗？我都忘了。我只知道那个啥，我时长够了。好读，小七也要睡觉了吗？停，没有吧？最后一句我都不知道。他不是只有那个妹妹给他磕头吗？结婚的时候，我不睡。
挺好的，时长虚够了，我明天不播，然后也不会影响了亲密度了，也不会影响亲密度。做不了，我很专一。哒哒哒哒哒。那还睡一个场？我也说，你没听到这个版本。少来。哒哒。账户发你什么账户发你？咋了？还截图了吗？还账户发他？不是，还截图啦，保留证据啦。一个赛季专一一个。好多晚安晚安鱼子酱，拜拜鱼子酱，晚安晚安。一个赛季专一一个也怎么不算专一呢？是不是？毕竟一个赛季专一一个而已，不是一个赛季专一几个，是不是？笑死！噔噔噔噔，有时候不止一个，看吧，生生哲哲都给你拆老底儿了。他说有时候你不止一个。我买了一个中华娘的衣服，等我过段时间去拍中华娘，到时候就可以把那个中华娘拍的图拿给你们做周边了。然后5月份就不算，然后6月份的话就是樱花的周边，然后7月份的话就是中华娘的周边。好，就如此的决定了。虽然说6月份已经离樱花季过了好久，但是我樱花的那个照片还没发，所以我还是准备把那个樱花的照片给你们发了。那是和那个朋友睡的一间房，大这个赛季就一个，这个赛季有谁呀？每个赛季都好多个。我看过一电影，男主和女就会和自己心仪的男生幸福一生，这什么电影？那一般这什么电影？那一般不都是吗？那一般不是都是互相心仪才会幸福一生吗？是类似这种吗？我笑死了！最近活跃在，你还别说，真会找妹妹。怎么了，哲哲？每个妹妹都遭在你心坎上了是吗？每个妹妹都是在你的审美上的，对吧？每个妹妹都在你的审美上，都喜欢了。这个赛季颇连小云，百万网红，好像我知道那个小云，刷到过她的视频。有点八卦，你们都知道了。完了，现在秦老师在网上干干净净的了，是不是？干干净净的了。我好像知道他。欢迎左右猫，欢迎今晚吃什么？我真没你们也知道，八卦也知道完了，我不知道哈，我不知道八卦我也不知道完了哈，我只知道一点点。谢谢今晚吃什么的关注，谢谢你的灯牌哦。今晚吃什么？我不知道哦，我酱鱼子酱，咱们3个，然后就和我幸福的这什么？这个为什么是这样的呢？为什么是和你为什么是这样的呢？不应该他们2个亲的那一个幸福一生吗？就是一部电影。好，这电影好抽象哦，搞不懂。欢迎蛇念，哇塞，今晚吃什么？是666个加入会员的耶！我前2天还在说今晚吃什么，我还前段时间我在说，我说第666个是谁？6666，太顺了。哦，没有遇到这么厉害，原来如此。
欢迎一千君，名字可以改好了，他们再想办法给你挖出来。反正我不知道，你看的是些什么？反正我不知道，笑死了。欢迎烟雨。谢谢烟雨的灯牌。我们再听2-3首歌，我们就准备下播了吧？欢迎小白。你可以搜有的切片，这叫什么名字啊？谢谢小白的灯牌。对啊，要准备下播了。你画的娃娃脸。我们再听1-2-3首，对啊，我们再听2-3首，没有1，再听2-3首吧。急什么？钱老师现在玩游戏吗？你刚刚不是说要玩游戏来着吗？你现在是边玩还是边玩边看啊？欢迎交换喜杯。但是如果边玩边看的话，应该打不了字吧？今天没有抢到，他们开了哦，原来如此，他们开了，没叫你们啊，可恶！徐江的票很难啊，我去，我当时抢了3天。抢了3天，1天都没有抢到，抢了3场，1场没有抢到，然后候补也没有抢到。徐阳的票太难抢了，只能靠黄牛了，感觉。我唯一想看的演唱会，我唯一想看明星的演唱会都没有抢到过。不要。笑死！欢迎爸爸，欢迎 Hey Sir，Hey Siri。你看，我要把我的那个喊出来了。中主现场什么？想看中主现场？中主现场是什么？徐阳那几个伴唱小姐姐太好看了，我去！所以说，哲哲你想去看徐阳的演唱会，是想去看别人的伴唱小姐姐了吗？真的是，我知道了，哲哲，你是只要长得好看的你都喜欢，你不是固定喜欢某种风格，你是喜欢所有长得好看的人，所以说你才会觉得他们招的妹妹都在你的心坎上，因为你没有发现其实他们招的妹妹都就是风格都不是很像嘛，但是为什么你都喜欢？是因为你都喜欢长得好看的妹妹，就不喜欢某种特定风格，而只喜欢她长得好看的，是不是？是不是？只要是长得好看的就喜欢了。那你给哲哲也亲属一样了。欢迎龙娃2代，多认识几个妹妹就好了。还有几个八卦。明天直播间准备讲解啥？还有什么八卦？你现在讲了？还有什么八卦？还有什么八卦是我不知道的？咋了？谁是老色批了？谁又老色批上了？伴唱小姐姐也被你聊上。他就是喜欢长得好看的，我跟你说，他就是喜欢长得好看的，他就是喜欢长得好看，没有固定风格，他就喜欢长得好看的。其实大家风格都不一样，没有发现吗？他就是喜欢长得美的，深刻的体会到你这句话的含义还在上升。幸运查克，不能说男主哦，原来如此，欢迎小招财猫，原来如此。分手了转身就会找到真爱，他真的是一个，那他就我感觉他像是个过渡人一样，就是和他分手就能找到真爱，是不是每个人和他谈了之后就能找到真爱了？
好像听过这个剧情，说不定你还看过呢。是的，他像是一个过渡机一样，想要找到真爱就跟他先谈一下，然后分了手之后就能遇到真爱了。欧美电影。欧美电影有一个纯爱的电影叫《怦然心动》，讲的小孩子的电影，小孩子的爱情，就是有点类似于青梅竹马的爱情，很甜，我觉得那个电影很好看，赶紧看。无缝衔接了吗？怎么会这样？这真的很吓人啊！无缝衔接。我没关系，确实也是，反正分都分手了，他无缝衔接，好像确实也没有什么关系了。今天会有那个接下播吗？今天会有接下播吗？欢迎七仔。没有。为什么拒绝的如此决绝？什么没有？你在拒绝我吗？还是什么？电影有点那啥的，基本就是很多女生找不到真爱就去找男主，所以说我就说啊，找不到真爱就去找他，找到他之后就找到真爱了，他就是个过渡的，笑死了。之前追的女孩结婚了，前几天，他居然联系我，然后让我给他找房子，还在我们小区，不好说。说不定他就真的是普通的找你给他找房子呢。欢迎深深，欢迎喵喵宝。有后续不？继续。条件不允许。哎呀，哪就条件不允许了？什么都可以啊。说他家里有猫会扣，但是别人结婚了，家里不会有她男朋友吗？他家里有猫会后空翻，那也不能去他家呀，家不是有其他人吗？诅咒他找不到真爱，但凡原来如此，有诅咒在的，还有点玄幻色彩呢。我都无语了，他想啥呢？他说不定就主要就是想的是，就是和你当普通朋友呢，就是想的是有事情刚好就是想找你帮忙。虽然这样做不太好，但是说不定就是就是把你当成普通朋友了呢，是不是？拿个酱油瓶子去杰哥家。借着酱油，好啊，我可没那个时间。帮忙可以得加钱，这不好吧？别人只是我不好说这种事情。那你帮他找了吗？我就想说，那你帮他找了吗？信息量有点大，我有点捋不过来。而且他为什么找你找房子之后，他为什么我也觉得好奇怪，为什么要找你？嘴上答应，心里一边玩去吧。但是你答应了别人就会他后面就会问你呀，他会问你啊，就说哲你找的怎么样了？之后他就会有话跟你讲了呀，是不是？如果他后面真的想
跟你有联系的话，他会以此为借口跟你聊天了，呵呵。没有啥不好了，以前还打不，哎，虽然也是哈。嘴上答应。高中的那个对象叫我出去玩，为什么都是前对象叫你们出去玩啊？前对象叫你出去玩，你会你们都会出去玩吗？而且你们前对象还有联系方式啊。噔，前面还说人家可能只是单纯想让哲哲帮忙，对呀，万一就只是把他当成朋友了，单纯想找他帮忙呢？那毕竟别人都结婚了嘛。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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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那么多小妹妹看不过呀，我哪有那功夫给他找房？你不给他找房，你还答应别人，真的是欢迎弄你嘎嘎。虽然分手没删，但是也不会打开那个。对呀，就是说啊，一般都是这样的呀。一般我感觉分了手都会互删的吧，就算没有删的话，应该也不会再从此有联系了吧。小男孩一个保护好自己，我笑死。欢迎小豪开锁，我和一个上 K 认识的妹妹在玩，就开车一起去接她，然后他们那边3个人好尴尬。你这个秦老师啊，有点那个他们我不知道啊，就是为什么还要这个样子啊？步入老灯的中灯。一个4个妹妹，一个男孩子，万花丛中一点绿了。欢迎一下。是故意的，是故意给那个你前女友看的吗？前女友看的吗？是故意给那个高中初中吗？高中是故意高中那个对象看的吗？也可以上去看看，真的会后空翻。谢谢一下的夸夸，谢谢一下的点赞，说不定呢，是吧？玩累了，晚上了，不知道。那个直接给我在那个这么牛，上 K 妹妹这么有钱吗？直接给你在那个洗澡店充了3000块，他是故意。你给他说了没？他有可能是故意气你高中，就故意这么做的，故意气他的，说不定呢，是不是？欢迎姑姑子。很有实力啊，上 K 妹妹。欢迎清风。放长线钓大鱼，好。去新疆开服装店去了，为啥要去新疆啊？新疆那么远。我们最后再听一首歌吧。我们有没有接下播的宝宝啊？弱弱问一句，听一个什么呢？一人一个。给我买了个金戒指，你怎么了，秦老师？大家对你这么好，又是给你办卡了，又是送金戒指了。欢迎成熟。
听个这个，哎呀不行，没版权了。欢迎大胖人，对呀，最后一首歌了嘛。Falling You， 听个 Falling You 吧。现在那个人毕业了，去浙江开直播带货了哦。哇塞，我突然觉得秦老师的感情史怎么如此之丰富啊？你怎么感情史如此之丰富？认识那么多妹妹，你还是认识那么多妹妹没有啊？你咋？但是你认识那么多妹妹啊？而且妹妹感觉人还挺好啊，又是充卡的，又是送戒指的。这没谈，对呀，没谈都这么好。小本本记下了，秦老板巅峰专业人士，就是玩的比较好，好吧？原来如此，对呀，为啥玩的比较好我觉得可能是这样，因为人都是互相的，就是因为你对他们好，所以他们也对你好，我感觉应该是这样的。不然无缘无故，如果你对他们不好，他们肯定也不会给你充卡，对不对？也不会给你送金戒指，又没有谈。我觉得应该是这样的，肯定是你对别人很好，然后他也对你很好，应该是这样的。就像那个什么结婚还要给你磕头的那个也是。感情丰富，那不就是渣男吗？他没有，他说不是，他说没谈，他说只是因为玩得好。点了一次，然后这样就经常叫我出去玩。为啥？为什么？加了微信就经常叫你出去玩吗？那我就不知道了，因为我觉得应该是你对他好，他才会对你好。出去还要争着和你同住一个房间。欢迎西野，还说我渣男，找到反驳了小齐。这个能过不？也是逮住把柄了，也是。欢迎雨。欢迎九厨，我们有没有想要接我下播的？有没有想要接我下播的哥哥？封口费没有，如此决绝吗？大家都如此决绝，如此决绝拒绝我。呀，看吧，小七，你这是什么？你这是什么？这个是什么？那个什么，刀子嘴豆腐心。我刚点开。对的，晚安吧，谢谢七总，谢谢小七的礼花筒。你就是刀子嘴豆腐心啊！说着没有，但是就送我一个礼花筒，谢谢小七，谢谢罐头啊，谢谢罐头。我们礼花筒还差3个就点亮了，好耶好耶，又进了一步，争取我们段位掉了，我们这时候给它升上去。谢谢罐头，谢谢罐头，谢谢小七。罐头都还没有睡觉哎。等我们要准备下播，对呀，降级了，因为没保住。我们现在降到那个初级展馆了。我快乐。应该网卡才对，结果没卡，笑死。但加点下播睡，好多罐头。晚安晚安，家人们晚安了，准备睡觉了，真的要准备睡了，晚安喽，谢谢，主要是下班了就先睡了，原来如此，我就说你明天不是还上班吗？为什么还没睡？谢谢小七，谢谢小七接我下班，谢谢罐头接我下播，谢谢你们，
谢小七，谢罐头，大家早点休息哦，晚安喽，晚安小七，晚安罐头，晚安 Evan， 晚安秦料，晚安烟雨，晚安哲哲，晚安今晚吃什么？晚安恋歌，晚安青铜楼，晚安绿安，晚安成熟，晚安大家，晚安晚安。晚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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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太早了，无所事事，早点休息吧，早点休息吧，晚安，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